强行撤掉，真是强行给我撤掉了。一碗辣椒没了。我说那个辣椒买回去，如果说觉得辣，你就少放一点，剩下辣椒下次卤菜或者说放在那个火锅里面，那很贵，那个是印度魔鬼辣哦，很贵。吃个肚包肉解辣。我吃点小米辣解解，真的小米辣才能解我的辣。吃肉行，欢迎小陈，好久不见呀，小陈。辣椒就别吃完，行。真的，咱直播间全是心疼我的。你们说完了之后，他以后就偷摸着吃，从光明正大的吃变成偷摸吃。对，我每次藏在面里面吃。谢谢沈先生啊。弹窗的鸡爪推荐，第一次拍的话推荐混合装啊！妈呀，你能啥嘞？你能啥嘞？对，我觉得白雪公主你那个肯定不行，那面很辣。我的妈！这个醉。不是的，不是的，不是的。我刚才吃的是冒烟辣拌面，鸡爪又回购了，吃的上瘾，一次都能啃4、5只。你有没有试过煮火锅，或者说放在酸辣粉、螺蛳粉里啊？我猜你还没捞着吃。你一定得试试，开袋即食是它最基本的吃法。蛋糕保质期冷冻15天哦。嗯。辣完再吃烫的爽。早早你懂我，真的，你吃完辣的，所以说我平时吃完辣都喜欢喝热水。你这个面做的好黏糊。要多点水。你今天在这玩奇迹暖暖呢？奇迹。这整上头饰特效了，搁这玩上了。沈先生还怪帅的嘞，到会不会是煮？你让你后来私信我，我把教程发给你。奇迹七夕，行，行。你说让我怎么夸你吧，沈先生？来个换菜，哪个辣也没听到，爱吃辣的。12号的冒烟辣拌面，算我们车里面最辣的了。对，我们直播间最辣的样品。堪比曹氏的爆辣，能吃的话再拍啊。哦，放汤里面过了。下次试试出门吃火锅的时候。对，下次试试火锅煮着吃。还有出门吃螺蛳粉的时候，塞在碗底下。巨好吃。还是忘不掉表妹猪八戒。我也忘不掉。所以表妹再也不信老沈了啊。行，沈先生在直播间正式更名为老沈，大家都叫沈先生，之前叫沈总，现在可以叫老沈了。管理员型，对，表妹那时候给设的。那时候沈先生想当管理员，是因为想给大家发福利的，但是好像发现当管理也不太行。越来越熟了，7分熟。不是的，我们是直播间友谊。老沈像一个村儿的，可以撤销，不用撤销，当着，挺好的，给你一个头衔。煮泡面都不会忘放鸡爪，把鸡爪刻进 DNA， 弄啥都来点那个啥，鸡爪子。我去了，旁边那个鸡爪子跟那煮的。这管理员该你的。对，所以说沈先生下次可以多来，但是来了就别猛刷礼物了，就多唠嗑就行啊。给你就拿大大方方的。行。鸡爪收到是熟的还是生的？都是熟的，开袋即食的。放点小米辣，好的，小董，给你整啊，小米辣，一盘用空了快。好了，我准备好了。